大家好，欢迎收看行物不离。上一期咱们聊过了世界上最古老的清洁能源小火车，那今天咱们继续聊一聊乘坐小火车所到达的山顶圣地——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大约从14世纪起，欧洲许多地区的山顶越来越多地成为了宗教圣地，同时也是虔诚信徒的朝圣之地。尤其以葡萄牙北部布拉加城西边圣山埃斯皮诺山顶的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最为出众。在葡萄牙有这样一句谚语：在里斯本享受，在波尔图工作，在科永布拉学习，在布拉加祈祷。因为布拉加是葡萄牙最古老的大主教管区，教区历史可以追溯到公元3世纪，在全世界来说也算是非常早的了。早在新石器时代晚期，布拉加就已经有人居住。公元前296年，布拉加开启建制时，因地处伊比利亚半岛罗马大道的干道上，所以布拉加还曾是罗马帝国的行政管理中心之一。还有一种说法，布拉加是葡萄牙国家的起源。布拉加最大的财富是建筑，不仅拥有众多的遗迹遗址，而且还有2000多年来保存完好的宗教、军事和城市建筑。这其中，在2019年被列为世界文化遗产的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则是葡萄牙乃至全欧洲最著名的宗教圣地。世界上最古老的清洁能源索道缆车、无尽的楼梯、喷泉和巴洛克式雕像，完美无瑕地镶嵌在郁郁葱葱的树林中。这一圣山圣景也更使得朝圣所当之无愧地成为布拉加第一大旅游目的地。朝圣所距离半山腰停车场的垂直高度为116米。上到山顶共有3条路可以选择，一是继续开车走盘山公路上山，二是走575级台阶，第3条路就是上一期咱们聊过的乘坐清洁能源小火车。那今天咱们就要沿着575级台阶仔细聊一聊朝圣所背后的那些传奇故事。早在1373年，埃斯皮诺山山顶建造了一座圣十字小堂，在15世纪和16世纪又加以重建。到1629年，山顶上兴建成了供奉仁慈耶稣的朝圣教堂。那时候还没有修建现在的台阶，不过尽管山道陡峭崎岖，可朝圣香火仍是终年不绝。目前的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及台阶、花园等，确切地说，应该算是始建于1722年。那一年，布拉加当地大主教罗德里戈·德·莫拉泰莱斯决定再次扩建原有的朝圣所教堂，同时修建一条由山下通往教堂的苦路和供奉苦路的数个小堂。苦路的入口就是半山腰停车场旁的高7米、宽4米的门廊。这一段台阶被称为通往教堂的第一段台阶。台阶比较朴素，大约有376级，两旁是茂密的树林，一直连接到五感广场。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是一个罗马天主教朝圣地。刚才提到的大主教建造的苦路，本意是指天主教的一种宗教活动，即在教堂或通往教堂的路上悬挂或摆设14处苦路像，模仿耶稣身背十字架走向加尔瓦略山的景象。莫拉泰莱斯大主教建造苦路的同时，还在路边修建了很多小堂和小喷泉，每个小堂内都装饰着描绘基督受难的雕像，展现了基督从进入耶路撒冷到被钉十字架的最后一段生命历程。所以前来朝圣所朝拜的朝圣者通常是跪拜，也就是用膝盖攀爬苦路直到山顶的朝圣所，借此来体验基督在死亡途中的痛苦，同时接受攀爬过程的磨练与苦楚，从而重新审视自我，开启心灵对话。可见为什么朝圣所会建在山顶，就是因为普通人如果没有意志力是上不来的。走过第一段阶梯转过来是一座小广场，也可称为五感阶梯广场。这个广场位于第一段阶梯与第二段阶梯之间，广场边栏杆外可以欣赏到山下郁郁葱葱的树林，以及5公里外的布拉加市全景。不过这里也只是小憩片刻之地，接下来还有朝圣所最为精华的巴洛克式阶梯。五感阶梯广场的名字就是从苦路的第二段五感阶梯而来的。五感阶梯也是莫拉泰莱斯大主教主持修建的。站在小广场上翘首仰望，前段平平无奇的阶梯排列得极为整齐与对称，白色斑驳的阶壁错落相间，浑然一体，仿佛天河之作，犹如一袭完美素白和谐统一的格纱长裙，配合阶顶巍峨的教堂面壁，
巴洛克风格浑然天成地生长在绿林间，构成了一幅匠心独运的天然画卷。五感阶梯两旁同样也有尖角的小堂，里面也是不同主题的雕像。在五感阶梯入口前有左右2个高耸的螺旋柱喷泉，柱头是蛇吐水，就像是蛇盘旋在柱子上一样。据说大主教为了照顾沿苦路一路跪拜攀爬而上的朝圣者，会在阶梯每一段加设喷泉，让朝圣者方便喝水解渴。走上一小段台阶，眼前就是五感阶梯的10象壁泉。第一座喷泉有5个出水口，代表耶稣的5处伤痕。五感阶梯的每段楼梯都有一个对应于人类感官之一的源头。通过眼睛排出水的雕像代表视觉，通过耳朵代表听觉，通过鼻子代表气味，通过嘴巴代表味道。而双手拿着倒水的水壶的雕像则象征着触摸。每层阶梯交错而成的层叠墙壁形成了独一无二的台阶建筑群。有趣的是，从最下层望向上方只能见到第1层的阶梯景观，至于第2层以上必须步行上去才可明了。对于探访者来说，爬阶梯就如探险，每上一层都有不同的发现与惊喜。每个阶梯各有一个主题泉眼，每一层的雕塑也各不相同。从下面看五感阶梯，好像一条完整的阶梯直通山顶，其实这其中还分成了2段。走过五感阶梯，还剩下最后一段第3段阶梯美德阶梯。当年莫拉泰莱斯大主教主持修建的苦路只完成到了五感阶梯。1784年，随着朝圣者数量的不断增加，山顶的朝圣所已经不堪重负。时任大主教加斯帕尔·布拉干萨便委托葡萄牙建筑师卡洛斯·阿马兰特设计一座新教堂，以取代山顶之前的朝圣所。同时，在五感阶梯与山顶广场之间再设计一段美德阶梯。因为是不同阶段不同设计师的作品，所以在阶梯的风格上也能看出一些差异。意大利新古典主义风格与巴洛克风格相比是显而易见的。美德阶梯只有3层，分别对应的是天主教中的3项美德，寓意真诚、希望和慈爱。每一层都有形态各异的10项浮雕以及墙壁喷泉。长流不息的泉水代表生活之源，浮雕则包含各式各样的宗教理念。据说喝上几口清冽的泉水，还能够洗涤脏污的精神与心灵。走上美德阶梯，前方的小广场名为鹈鹕广场。广场虽然不大，但精美的花坛也能展现出一种灵气。抬眼望去，就是加斯帕尔·布拉干萨大主教主持修建的意大利新古典主义风格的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新教堂。这座新教堂也就是现在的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始建于1784年，室内装饰在19世纪初完成，到1811年才整体完工，是葡萄牙最早的新古典主义教堂之一。新教堂高2层，立面古朴，石缝间隙以石膏填充，面壁的格栅方窗皆有遮雨的棚檐，阳台壁立4尊雕像，三角山墙顶着14架，两侧有对称巴洛克风格钟楼，日戳苍穹。由于墙身并无粉饰翻新，看上去暗哑灰白，尽显岁月风雨的古朴沧桑。教堂内非常简单，但是很高旷，笔直的大理石石柱顶着圆拱的浮雕天花，一盏水晶烛灯吊灯映照着圣坛上方耶稣受难的壁画。值得一看的是18世纪画家佩德罗·艾雷山德诺的画作，圣坛对面则是宗教惯有的奇迹浮图。教堂前的小广场环立8尊石像，据说是给耶稣判刑的军旅，也就是参与过给耶稣定罪的8个人。侧后方的修道院建筑方正扩大，靠近教堂是一个兄弟博物馆，内部是各种各样的宗教艺术展品。整座朝圣所建筑群从1722年至1811年，历时近100年才完工。由此回望来时的苦路，气势磅礴的巴洛克阶梯左右放射而下，象征着耶稣背负十字架艰苦举行的上帝之路。大主教莫拉泰莱斯主持修建的第一批小堂、台阶和教堂的工程贯穿了整个18世纪。与此同时建造的还有在大教堂后面区域的古朴喷泉和精致小巧的礼拜堂。这一片区域也可以称为福音传教士院子，是十字架之路，也就是苦路上的最后3个小堂所在的地方。在苦路的沿线共分布着19个小堂。于18世纪60年代建成的3座8角形小堂，出自于布拉加著名建筑师安德烈史密斯之手。
3座小堂描绘着耶稣受难后发生的事件，分别对应着圣经中的3个主题：圣母升天、马达莲娜显灵和艾玛乌斯的相聚。4座巴洛克喷泉则分别代表圣马克思、圣卢卡斯、圣若奥与圣马修斯，旁边还有4位福音传教士的雕像。大约在19世纪后期，山顶教堂周围及阶梯被征用，变成了一个大公园。1882年，为了方便腿脚不便的信徒登上朝圣所，在与苦路平行的山坡上修建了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缆车，并使用至今。这是伊比利亚半岛仍在使用的最古老的缆车，也是世界上现存最古老的水平衡驱动缆车。沿着苦路走到最顶端便是朝圣所广场，山顶缆车站就在朝圣所广场边的骑士雕像旁。一代代虔诚的信徒就这样或跪拜攀爬，或乘坐缆车前往圣山山顶朝圣。山顶的骑士雕像非常显眼，看得出其象征意义也是非常重大。这就是圣隆基尼奥雕像。圣隆基尼奥是耶稣基督被钉十字架时在场的士兵之一，他最终皈依，后来成为圣徒。他手上的那只长矛被称为圣矛或命运之矛。其实埃斯皮诺山山顶就好像一座小型度假村，分布着有几座方方正正的酒店以及停车场，另外还有花园、咖啡馆、博物馆、图书馆和美妙的山顶观景台。站在观景台欣赏秀丽的风景，布拉加市好似位于天然圆形剧场的中心，周围环绕着葡萄牙天空下起伏的山丘。据说天气晴好的时候，从这里还能够看到大西洋呢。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建筑群可以说是这个世界上罕见的几个世纪以来人类与自然纯粹和谐的地方之一。大自然亲切地把人造建筑搂在绿色的怀抱之中。2019年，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世界文化遗产。这一文化景观位于埃斯皮诺山的山坡上，俯瞰葡萄牙北部的布拉加城，再现了带教堂的圣山景观，令人联想到了耶路撒冷。这里的建筑经历了600多年的兴废更替，主体为巴洛克风格，是欧洲传统圣山营造的体现。这一建筑传统源自特里滕大公会议，是16世纪时天主教会对宗教改革做出的回应。其用曲折的阶梯来强调巴洛克特征的建筑风格，影响到了葡萄牙其他许多地方，甚至远及巴西殖民地的建筑。其实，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被归类为避难所，而不是典型的教堂或大教堂，但它最出名的还是山坡上巴洛克风格的阶梯。不过，无论从历史学还是美学来说，山上仁慈耶稣朝圣所都是值得被载入史册的古迹型建筑。你觉着呢？来次旅行长一点姿势有什么问题请留言，欢迎转发点个赞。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我们形影不离。